哪儿来的女朋友啊？要不然，你给我介绍一个。我怎么也介绍啊？我身边都跟我差不多大。跟你差不多大的，也行。他是认真的吗？事情发生在别人身上还能接受，发生在自己身上，他应该就接受不了了吧？毕竟对他来说，我只是一个哥哥。假如我们是现在认识的，他应该能把我当个同龄人来看待。可能在他眼里，我永远只有14岁。桑稚，其实我刚刚在里面唱的歌，我是想唱给你听的。是你以前你说长大了之后就可以做想做的事情，我现在已经长大了，我已经成年了。桑稚，原来你喜欢那样的。我喜欢你。早餐拿着路上吃吧。好的。那我变成那样的好吗？让别人来照顾你，我还真有点放心不下。